宝马 X5 的智商税配件之一啊，就是这个台前保护罩了。这是我听过一些网友给我的一个反馈啊，但其实我不这么认为。为什么呢？你看下你车里边就明白了啊。原车这个台眼洞里面，我车3个月的时候看到吗？已经一层灰了啊！而且我摸了一下，里边这个膜啊是一层软膜。如果你用毛巾擦的话，容易擦皱或者擦掉，所以我不建议你毛巾擦，顶多用吹风机吹可以啊。不过我更建议你买一个保护罩。扣上。之前有的车友说它会反光会变形，但这一款呢是一个3代款，并不会了。市面上一共有3款啊，平面款、斜面款跟这个曲面屏款，我都买回来试了试。平面纹的反光确实很严重，但是这一款呢不仅没有反光，而且最便宜啊，它只要168了。外壳是一个 ABS 的耐高温材质，并不会产生暴晒、变形、异响那个问题。其次，这个玻璃啊，它是一个曲面屏，看到了吧？所以说它完全没有反光，后面呢也没有胶，不用粘，往这一放就可以了。目前双12活动，买一个台眼保护罩送一个皮质的纸巾盒啊，那颜色可以选，马卡棕、火山红、黑色都可以选，价格还挺合适的，没有异响，没有反光，没有变形啊。一条烤鱼钱就可以安排一个保护罩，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买的时候别忘了备注区备注一下你的赠品颜色啊。